您的设备需要维修吗？我们提供免费诊断，无需打电话或亲自到店，直接上门取件并送回。维修前提供报价，确认后才继续。简单、透明、专业。链接在描述栏。在本教程中，我们将深入探讨联想 X7 主板的故障诊断与维修。首先，确定设备的症状，例如设备无法开机、频繁重启或出现蓝屏等。记录下这些症状将帮助我们更好地进行后续的分析。接下来进行初步的故障排查，可以尝试断电后重启，检查电源适配器和电源线是否连接牢固。如果问题依旧，我们需要打开机箱，仔细检查主板上的电容、电阻以及焊点是否有明显的损坏或烧焦的痕迹。如果发现异常，建议使用万用表测试电源输出和电容的电压情况，确保电源供电正常。此外，检查内存条和显卡是否插紧，必要时可以尝试更换插槽或清洁接触点。若以上步骤仍未解决问题，我们提供免费的诊断服务，您可以拨打我们的客服电话，预约上门取件服务，专业技术人员将为您进行详细检测。在确认故障位置后，我们将提供维修前报价，确保您对维修费用透明。在维修过程中，我们会更换损坏的元件，清理内部灰尘，并进行系统的全面测试，确保设备恢复到最佳状态。最后，经过维修的设备会经过严格的质量检测，确保不再出现同样的问题。我们始终致力于为客户提供优质的服务，欢迎您随时联系我们。您的设备需要维修吗？我们提供免费诊断，无需打电话或亲自到店，直接上门取件并送回。维修前提供报价，确认后才继续。简单、透明、专业。链接在描述栏。